我叫胡薇薇，在以前我得了那个 cancer 以后呢，第三期鼻咽癌，我那个时候身体比较虚，就是女人每个女人的那个生理问题，因为特别虚，我每个月呢，就是第三天哦，这个脚呢就没有办法下午就没有办法走动了，就不知道怎么回事，这只脚就是左脚就没有力气了啊。然后我自从用了这套，第一个月就不会走不动。我自从到现在呢，我真的很有力气，不会每个月哦，难受的要死，我没有力气走不动。我现在没有了，我现在就比以前更好、更健康，就是都可以走路。因为以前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没有办法，这个脚就是没有力气走，也不是很痛，但是就是没有办法，一点力气都没有，特别的虚。所以我现在用了呢，更不会走不动了。我再怎么样，我都会走得动。以前没办法走，我现在可以走。那我觉得是我最大的高兴，真的，我心里非常的高兴，能够用到这一套，是我这一生中觉得我生最值得的，很有意义价值。那么你要写清自己的痛，那就可以解清自己的痛了。大家好，我叫辛迪。我刚刚开始投用负离子产品，在很久以前我就听说过负离子产品，但是一直没有尝试它的好处，对身